台文系学生袂晓讲台语，作者蒋一玲，2020 2月20。你敢捌听过英文系学生袂晓讲英语？你敢捌听过日文系学生袂晓讲日语？你敢捌听过华文系学生袂晓讲华语？像咱台文系所有学生袂晓讲台语，煞看做是当然。毋但台语，伫台湾所有的本土语，拢有即款怪现象。毋过，我袂责备这学生，伊嘛是受害者。70年来，我政权一方面强制用华语取代台湾本土语，一方面吞踏，甲本土语变做无水准、无路用的语言，互台湾人嘛看袂起家己的母语。所以学生要讲母语，都爱过3关：母语意识、母语能力、讲母语的勇气。安怎讲爱过3关？即马真侪大人都无意识啊！学生要哪有母语意识？有时学生想要学，家长颠倒无爱互因学讲，所以会当来学母语已经无简单。这是第一关。就算有意识，毋过若无机缘学着母语，嘛是袂晓讲。因已经错过语言黄金期，爱另外开时间才学有。因敢愿意加开时间学，所以母语能力是第2关。过来，母语无普遍之下，学生的同才拢惯习华语，母语搁互抹黑做无水准，所以学生惊人笑。就算会晓母语，要讲会甲人无共，坚持讲母语爱有一寡勇气。这就是第3关。毋过，既然读到大学，已经是高等教育，学生应该爱会晓想，母语因受族群的生命，内底有传承、有智慧、有感情、有责任、有优势，是因为遭受不公不义的打压，互污名化。咱若放互母语灭亡，拄好反映咱连攻击心都无去。所以台湾系所有学生爱有救活母语的使命感，免惊困难。事实，伫家己的土地学母语无困难，任何一个甲你讲台语的人，拢是你免费的老师。你嘛会当主动甲人讲，增加互相练习的机会。莫惊歹势，一方面学有罗马字，会晓罗马字，学习台语的速度会较紧，读音会较准，佮会提升写作能力，以及拍好以后学习其他语言的基础。免惊认真考试，参加考试，知影补强较弱的部分。安尼，毕业前通过4万高级，甚至4.2专业级，绝对无问题。你才是正港的台湾系所的学生。